看看包呀。喊人又喊福，你懂啥子？你福啊？我的福不就是你吗？看好多，鹏儿。看你几根了？你看够用不？不够再看。看你看小根的，你看那个大根，大多余吗？你就不懂了，地头大的动物了嘛，小的不管用。到时候来了之后，我拿根棍子就敢缠你，敢就跑了。丹总，高举我们圣林的旗帜。你看包呀，喊人又喊福，你懂啥子？你福啊？我的福不就是你吗？我等着你带我做大做强，走上人生辉煌啊，是吧？来，丹总，请接到我们的旗帜。哎，不要不理我噻，嘿。哎，我一个人好神经呢。我那边插进去哈。啊。丹总。啊。快点哦，垃圾过来哦。我那边插到点喽。好。我来了，给我一根嘛。差不多，这插进去差不多噻。那边我抓去噻，你抓插一根，抓插一根好。还是他们。丹总长草嘞。你想搞到啥子？今天下午把鸡弄一环噻，免得肠子就出来。弄不弄噻，反正红就行。怎么？哎，刘娃，我们去买鸡。走嘛，刘娃，好好好，俺回去买鸡。要得要得，我拿两块过去吃了。走。呀，那个包谷子在哪儿买呀？在双井去买。等会买不买得到哇？今天买不到，别个要上班。那我先把你的包谷摘去喂啊。要得，你喂我的嘛。你光着打爷爷粮食的作业，那下爷爷我都喂大了，干脆喊爷爷帮我们喂算了。那几个不？啷个认不得？有机关关的就是，这个不是，这个都是。我别个不是，母鸡不是机关。哪？这个是不是鸡公啊？哎，那是鸡公。鸡公烧鸡吃嘛？烧鸡公。晚上就拿来烧鸡噻。那个小狗。老多个了。你考了有的，你十几个，姐姐三十个了。漂亮，我也在。你差不多了，行。好，那再拖了多少？那就不是了。你就不是说，你那个那个啥啥子？十二个。来哈。我们背都背起来，空背都背起回去。你给我放那么想想就该控制了。你出来就哪些事又少了二两了。喊了你几次，喊出来都要我去喂他。来，快点，俺鸡在这爬的，快点给俺给它温暖，抱着。抱一个噻。你抱着噻。你在里面的，你抱着。算了，走，给俺弄点水来，让俺吃。以后你都是我的鸡了。我在想好久给它洗热水澡。过几个月吧。过几个月天气热了，该上了。走啊。你有的哪个在那跑货？也有的跑货在。我上去买几个那个，只不过我们这边货上也有。放在这边养好久哦。养几天也说要养上潮了，所以它要吃东西，吃东西拿出来。要不然它那个吃不下东西，然后就在上面铺上洗盆。洗盆了嘛，就该洗热水澡噻。走，两斤多的孩子将就可以吃烤鸡了。还有点嫩了，那个烤鸡。嗨，难道吃烂子鸡嘛？烂子鸡就吃嫩鸡。我是你喂起来吗？哎，鸡哥哥。咦，好臭！快吃水。走，我们走远的，那黑的
交不起。你在干啥？你大姐，那可以吃辣子鸡哦。辣噻。我又没出去吃。对不起啊。那是爷爷呢，一天到晚就想着打的野鸡、猪、啊、野。